继续为大家播比赛啊！这场比赛大家可以重点关注一下，确实非常精彩。开始！这场比赛应该是成都业余足球的天花板级别的比赛了，双方的实力都是非常强的。我们可以再重点关注一下原点这边的11号球员啊，来自德国梅林杰。双方也是下半场也要交换场地，看一下钟淼这边也是大面积做出人员调整啊。原点这边是多上一个球员，因为3-0以上的净胜球就会多上一个，或者是咱们这边多下一个，然后选择是多上一个，所以目前场上是原点是多一人作战。我一定要把球传给你。我不是那个地方给我光照了而且我是站，我是往外站。上半场也是做出了换调整，我们看一下原点左脚这边哈，门将位置也是做出了调整，坦克也是换上了16号。16号我们的替补门将陈秋军。小心下场不能吹哈，皮点哈。哦。今天把那个对象打得那么舒服。好，下半场比赛开始。有身穿黑色球衣的原点先开球，前场的请逼毛伟，72号队员也是下半场刚刚上场的队员啊，也是我们的新队员。杨才，今天退到后腰位置的是我们的27号队员杨才，就打到边路里干，自己里面趟到门前，我们将徒手，反应还是比较快，第二点控制下来。所以说今天这场比赛对原点的门将是一场终极的考验。这球不敢怠慢，直接往前解围，中卫先停下来，再找拜尔蒂尔。走，马老师，看到拜尔蒂尔给球给的非常合理，再回给中卫。自己在后场观察，示意队友来接应，转移给拜教。拜尔蒂尔再找80号，这个球打身后，毛伟。可惜这个球直接是吹了进攻的犯规。但是不要上手。空间，看一下。球门球，大家往前开。第一点顶了一下，门将陈秋金。这球还是自己控制下来，脚上功夫也不错。我们陈坤过来接应，中路杨灿斜打身后，毛伟在前插，这个球自己没有去拿第一点。杨灿不要打长传了，找败角那个点去阻止。我们教练也是交代，这个球还是尽量不要去打这个长传，因为场地实在是太小，打长传的效率不太高。这个球还是要走脚下，因为左脚的脚下还是比较强的。他们的个人能力，包括控场的整体都还是不错。拜脚来到中卫的位置，再给边路洪奎林。我多有感觉了。边路的前插没有给，后场两个人之间的配合，再给边路李刚。再给中间杨晨回做一下。上半场开始节奏都是表面啊。哎呦，黄牛这个球差一点自己踢呲了。难得失误，黄牛。外脚背再找拜尔天啊，这个球停球质量好球，停下来，边上1对1，直内切。再给后插上的队友外围来一个远射，哇！门将脱手，后点的跟进，哇！后卫也是赶紧把球解围。
前锋注意到抢第2点。这个球质量相当高，马伟可惜错过了这一次大门的机会啊！前场的边线球，42号跟你去了噻，跟你小罗来发这次啊，是给了角球吗？给了边线球啊！再让马伟这个球转身，再到大三角，哎呦！来自27号杨晨的一次大门，这球没有打上质量，也是得到了队友的另番的嘲笑。哎，这会儿去解说噻。我笑惨了，这个普通话一个。结果2头白掉。小罗头球1点，好球先解围。拿球掉了。后面。过去，再找周国旭，周国旭直接趟，这个球没过了小罗这一关，还是自己的这个球手抛球快速给出来，胸部一停，后点有来一脚远射，这个球有明显下坠，应该是打在了防守员身上，角球。袁宁这一次下半场的第一次角球的机会啊，其实运动当中没有太多的好的机会，看一下角球能不能创造一些得分点啊。我他妈今天衣服没得，身上球切到门前，小罗这个球先解围一下，后点。前场连续的强度，这个球是吹了犯规。打一个，不要传中了，打一个。左道，结果左道。哎呀，王主席。前场的定位球，这球来叫远射，球还是没有控制住。好球，李刚这边路给中间，杨晨自己带，这个球被反抢，奈何第二自己拿下来，控制节奏，再给中卫黄坤林自己示意自己队往前走啊。把球转移给左边，李刚，好球在身后，门前倒三角，传，门将也是把球扑住，快发出来，前场的高压紧逼，没办法向前只能回传。其实这次的高位的压迫造成的对方也是没办法向前了，其实非常成功的由攻转守的一次防守啊。看胸背停，再给回来，边上李刚。黄坤林再给边路李刚，这个位置比较空，看一下李刚的传球质量，这个球塞到禁区里，能不能拿下来？这个球速度起来了，但是门将也出击，应该是先出了底线，给了一个人球。11号，马伟前场的紧逼。禁区里的假动作给小罗，好球，脚后跟给球，这个球还是出了边线。前场紧逼也是没有办法，周国旭的应该是自己传球的失误了。今天国旭也是我们熟知的队员啊，场上很多熟人。再给中途巴克蒂亚转移给另外一边，漂亮，这个就不看人的传球，还是自己没有控制好啊，来自李刚的失误。这个时候拜克提尔已经传得非常好了。马伟前场的压迫紧逼，球打身后，这个球没有吹一位，来个大门，哇，打到李子忠弹出来，后点跟进。好，李刚的关键的防守啊，看一下左脚这边的反击的机会，还是选择把球权控制在自己脚下，也不着急。现在毕竟是5个球的大比分领先，边上巴克蒂尔拿球的转身。哎，这个球杨晨给的实在是有一点别扭啊。其实小罗其实也没有到那个位置，这个球小罗解围了，角球。
强行带结果的，直接给了一脚吧，就想不到。他现在是鼓到别个跑，对，鼓到这比赛给他上不进球，好大了。那个邱小罗跑的我就想跑都拿不到。看一下第二次角球罚门前，门将脱手，后点跟进，看有起脚的机会，这个球没有打上，打再打，哇，漂亮，球进了。这个球应该是打在了门将的腿上，弹进了球门。那下半场，原点也是拿到一次角球机会，打进一个球。现在比分来到了5比1。再来哟！不着急。拜克蒂尔，陈宽，哎呦，这个球拜克蒂尔选择把球让过来，还是胆子比较大的啊。但是他应该是洞察到这边是有边路的队友也在接应。黄奎林选择也是把球权控制下，不着急。前面原点这边也是没有上前去逼球。对的，走。对的。这个球突然打一个进攻，看一下边上李刚自己碰了下，再横传，这个球还是自己追不上了，停得太大了呀。这是突然的发起的进攻。左边。好球，全场完成下来。这个球再打门前，哎呦，多好的一次机会！门将的关键的补位啊！这球其实应该有越位的嫌疑，不过裁判第一时间也没有响哨。拜克蒂尔小罗的卷战。这边路给黄教，OK， 再给中间姚晨拿球转身，再交给小罗回做一下，哟，又是后场出球的失误，来一脚打远射。裁判下个球死球换人。拜克蒂尔，杨晨打身后，小罗看一下停下来，边上1对1，这个球还是被周国旭碰出了边线。李刚，现在总表也是做出了换人调整，4号杜龙虎也是披挂上人换下了14号李刚，18号郑培峰也是换下了上半场表现不错的5号中卫80号黄奎林，这个球传动过，巴蒂尔这个球回传给门将。胡歌上场的第一次触球，杜龙虎转移起来给边路，这过去第一点点出来，郑培峰再顶一边路，外脚背停下来非常细腻，再给中间陈坤，先倚住身位，再找拜克蒂尔，再回做给我们看一下胡歌位置应该是换下了中卫啊，他打到中卫的位置，郑培峰是打到了边路。小罗，然后是打到另外一边，只要好叫陈坤给小罗，边上1对1，节奏的变化走中间，再给杨晨，再出来外围看一下陈培峰怎么处理，还是找拜教，哎呀，一脚就做，自己前塞的太快，看一下反击的质量，好球拉球转身，不要出球，再给后插上的队友。横传，这个球也是被杨晨破坏出了底线角球。要踩下去的东西。看这次角球，罚门前头球第一点顶到，还是顶高了。可以越位一点哈，后面照一个哈，后面照一个，可以越位一点照一个。还陈国上也他妈爽一下。注意看左边，注意看左边。下半场的总秒做出了多人的调整啊，场上现在是替补阵容在交代。陈坤前场压迫，这个球自己破坏出边线，球权是给到了啄木鸟这边啊。
找人，球回来找人，回来找人。那说呢？中度标第二赛，这个球没有赛过去。到前锋的是72号毛伟，小罗给掉拿球转身，再给中路，陈坤有机会起脚远射，哇，漂亮！好球啊！这个球打的质量也是相当高。打球快高！这个球是给了球门球。大家往这看低点，这边我没有顶到。回位置，回位置，哎！手球快发到门前，速度太快，自己没办法控制。到第二，自己拿球，再回给边位，交给中卫，中火，给小罗。小罗那一点今天确实有一些打得有一点别扭啊，几次停球都是停出了边线。再回给巴克蒂尔，中火，往前塞，陈坤回来接应，外以为是有队友接应的，再找巴克蒂尔。这个球直接找后点，这边锋第一点点出来，杨才没有顶到，毛伟停下来回做外围，好球给边路，自己领到身前，解围了。这个球陈坤也是领得相当的漂亮，自己跟进，再去打这个球的话是被防守队员卡住了身位，率先先解围了。我们看一下前场的边线球。好，门前太高了，后点小罗这个球还能拿下来，边上到第二停一下给外虎哥，大家调整，来一脚远射打在方队员身上，球权还在自己家，这个球给陈坤，陈坤停，给了一个球门球。找到。好吧，还有打身后，给的太深。就是我们现在这边原点还是多一个人在场上啊，所以彼此队友彼此之间的距离要稍微小一些，可活动的范围也要小一些，所以多一个人并不见得是什么好事。杨晨，这个球乙柱身外回传。两个要喊一声，哪个要哪个不要喊一声嘛？反倒左不鸟这边各个位置的空间都把握的比较好，也是在连续的控球。不过打到前场，然后机会总是没有出来啊，没有非常好的得分的机会。准备锋，他们站好可以个，你缝缝那边。他不来，你走两步吧。大家直接转移找陈坤，这个球是没办法停下来了。他没有绝对的机会。打不到，好拿。球没有控制，刚才哇前场反抢，这个球确实是杨晨先去伸脚去碰这个球啊，把球解围，然后是顺便是带到了对方的球员，这个球也是可以吹的。就直接打，相当于是把球权是还给了左木鸟这边。你这么个弄完手面，一般最机会还人的，我以为老陈你背了3盘够。阿门达的邀请噻。他又扯到了，是吧？你是罗红桥？对。
你是哪一位哦？我没得印象了。晓得我噻。你是协会的哦？哦，怪不得。哎，胡哥，我不要漏。好球，交给白个天儿。回来，往回走。这就是我的母队。啊，我们那个。啊，你们是打比赛？哦，好球！陈冠踢下来，禁区里，横扫门前打门。这个球应该是防守员碰了一下。没得问题。我等于是那个家做那个对顶一位，该球门了。啊！毛球！好的。又被封了，抖音又被封了。再看，那肯定就是那个分球员。走，拜拜。没封了吗？封了10分钟。这就是很苦。没事，只有这个，还有一个给打给前场。大第二。走，往中间走。在观察塞中间，这个球没有塞过去。马伟回来，手上有动作，确实这个推掌的动作是比较明显的，裁判也是及时抢哨。这个没办法，确实非常明显的手上推人的动作。刚刚给你见了个熟人啊，跟熟人打招呼，然后结果被封了，是说话有问题吗？对，我觉得没什么问题啊。那我们回到比赛啊，龙虎，中间是有杨晨在接应啊。走，往前走，不起。他不来你话子。再给杨晨，好球！领球给边路，小罗，速度起来。再转移，这风扔过来漂亮，这个是体现了这默契，再到禁区里，哎呦，想直接传门前，这个球自己没有站住，脚滑了。这次进攻还是打得比较流畅的。这个球悄悄直接解围。他中路，3个人紧逼，这个球带出来了，好球给谁后？这个球没有吹越位，看这个球直接大门，哇，球进了！比分来到了5比2。这个球其实有越位的嫌疑啊，裁判也是第一时间没有吹。下半场反而是给了圆脸这边机会啊！下半场连续打进了2个进球。李马威没有趟过去，前场再抢下来，好球拜尔蒂尔自己来，往禁区里面节奏的变化，小碎步，看一下身体再横传。5比2了嘛，下面的嘛，好多个人。现在场上人数也是平均的，门前门将脱手。有没有职业的吧？外围还有。我陈宽回做一下外围，来一脚打门。这个悄悄也是打高。马老师，听听。老杨，下个球哈，你再跑2分钟哈。好久。马伟也是换上了17号丁丁，凯蒂尔丁上场。凯蒂尔丁这场比赛还没有取得进球啊，上半场上一次是取得两个进球。丁丁往前做，陈坤，第一点回做一下，看丁丁能不能拉下来。圆脸这边的反击，打身后，速度起来，边上。龙虎先解围了。手把球给出来，到禁区里，头球顶出来，外围还有调整，来一脚远射，哇，门将脱手，看一下，还是第2点给我自己控下来，回见，再给半号第2，
好球自己前插，看这个球怎么给，给谁后速度起来，前场邵大都倒三角传，这个球是传球线路上是有防守队员的，把球破坏出边线。韦健，再找拜尔蒂尔让过来，中路是有虎哥，再找拜尔蒂尔，还是啄木鸟这边的进攻，还是由拜尔蒂尔来组织，在中间好球。哎，这个球裁判响哨是不是有点早呢？裁判换人。来呀！伊利布现在是换下了杨晨，这个球追不到了，稍微给大了。那啄木鸟这边也是差不多全主力作战了，前场的边线球球权，陈宽再给小罗，这个球没有越位啊，自己的盘带。恰恰还有5分钟哈。外围拜尔蒂尔自己来个远射，这个球没有控制力量啊，还是打飞了。那应该下一个人，应该下到了吧？大恰恰的位置，右后右边跟丁丁基本上是一条线。悄悄头球顶下来，丁丁，这个球停球还是有点大，拜尔蒂尔直接上抢，好球攻下来，悄悄调起来，瓦加贝的停球转身，自己内切，再给阿迪亚，从中间弹过去，面对面弹一射大门，球进了，漂亮！这个球打在了立柱的内侧弹进的球啊，这个球上场就进球啊，现在已经大四喜了。大家冲一个哈，还有几分钟。比分来到了6-2，确实无人能挡，今天太慢了呀，今天。进球的队员7号，利提普。好像是，我们都在开心。不愧是我们啄木鸟的当家球星。这个球塞后，这个球，对，我没有想到能给过来，这个球还是相当于交还了球权。这边锋再找拜尔蒂尔拿球转身，其实今天对拜尔蒂尔的限制是不太够的。好，再找拜尔蒂尔，好球扣回来，外围塞中间有机会，大横传，看一下推射，外围还有再打，门将把球扑出来，漂亮。大家，裁判，也是2名新疆籍的队员的配合啊，差不多合适。这个球如果打进的话，那是相当的漂亮，两个人的连续的传跑，球发出来找外围，头球直接往门里面，这个球最后面没有顶上力量，刚刚换上场的是由浩克曼。就是压到只剩他的脚。这个球打另外一边，门将出来。哎呦我的！现在说的，现在一种被保险的方式了，好像他中了位置，我们就给他全场那问题。然后再找热曼。川哥，你们左的嘛？川哥，左的，你们左的看嘛，对着那边都看不到。退低点，老杨你退低点，不好直播哈，做到，哎，不好直播。查，走。这个球想塞好球，这个球看热曼，大门门将脱手，外围还有再到门前，大门漂亮，球进了，丁丁终于开胡了。哇，现在5个了，我操！后点跟进的17号凯蒂尔丁，这一场还是完成了一次打门，取得了进球，比分来到了恐怖的7-2了。来这转身自己往前带，小夏飞的细腻捅，另外一边没有越位，给人感觉就是好球，陈学军出来把球给出来，小罗，这个球传的好球，前场的紧逼，自己拿球。前护住球，连续的盘带，脚下非常的娴熟，想给这个球是被热曼破坏出边线。左的吧，
到你们那儿就看到了，这个球打另外一边，这个球没有越位，啊，还是吹了越位，还是吹了越位。啊，没有越位，没有给了边线球。啊，裁判员的手势不太明确啊。其实我们场上读裁判的语言，大多是通过他的手势来判断。这球左脚兜后点，何健边上的1对1，看中路陈坤的接应，身体的接触，这个球自己带回来了。走，白天尔，再扣回来，好球，漂亮的油炸丸子，再给中间，再回做，走啊！再到白天挑起来到禁区里，头球点出来。再往禁区里面打外围，看一下马蒂尔挑起来找丁丁，回见，还有第二，火球又是一个漂亮油炸丸子，到禁区里横传倒三角外围，丁丁来一个大门，哇！好球！哎，利物浦的这一次大门稍显有一些迟缓啊。调整了半天，但是这个球还是没有打好。3好球，白脚做回来，热曼再给中卫门户，门将也出来接应一下。哎，不要这样传，后面。漂亮，给边路丁丁自己拖到禁区里来就推射，哇，漂亮，球进了。这个球门将已经尽力了呀。丁丁没开2度。上一个嘛。我喊你们下一个。啊。场上比分来到了8-2了。别个要求了下一个。下一个。那现在赛事规则啊，然后领先3个进球以上就要下一个。快上，快不下。小罗下。那我们的小罗也是受制于赛事的规则下来休息啊，场上是少一人作战，7-8。哎呦，这个球是碰到了陈经理啊！我看两边的裁判都给牌了，2张黄牌，合2为1，也是1张黄牌。待会儿放松嘛，待会儿放松点就可以上了呢。其实比赛时间还有最后的10分钟左右啊。哦，不要受伤。一会儿有第一个细点。好吧。好残忍，好血腥。对呀，想了8个，想1分哈，想了一场比赛。给中路好球传下拜和迪亚尔跟进的维赫曼回做，好球，漂亮的假动作。坤哥呀，这个球其实自己可以完成大门，看一下多过，节奏控制一下，再给中路，漂亮拉球，传挡过，嘿，这个球是吹了犯规。这个球也是来到了败教的射程范围啊。我们看一下，坤哥也是当仁不让来到这个位置，应该是要打了。自动插来，快过来，快过！快过压住！看一下这块。大力注意要第2点。那个来一脚大门打在了防守队员身上，直接出了底线。那这个球出了边线，边球快发出来，伊迪波再想找丁丁，这个球解围出来。胡高给到热巴，到第2，回做给胡歌，转一个边路，丁丁给边路陈空安，1对1扣，这个球没有扣过去，前场的反抢，对，这个球对手也是把球直接解围了。等会再给拜克蒂汉，给边路10号这个慢，塞中间拿球转身，好球拧过来，再给边路前插，
外围还有再回做一下，再给中路丁丁回做，打得非常细，连续的一脚传球，再给巴克蒂尔塞中间塞过去，看一下这个球回做，然后半给后点头球，哇，这个球可惜了呀，没有顶到门框范围之内，来自场上的队员11号陈坤的头球攻门非常漂亮啊！这个球传得相当漂亮。边上的2个人，小白往中间走，回做，这个球被抢断，迪迪普，前场陈坤，再给边路稍微给大了一下，看一下哪里有没有拿到。边上1对1，自己连底线趟好球到门前，回做，哎呀，这个球回得太轻了。中路巴克蒂尔塞中间，回做边路，这个球打起来，外围第2点空下来叫远射贴地斩，还有来一脚横扫，哦，漂亮！啊，我们看场上有队员受伤啊，这个球进球不算的。边球给出来，到第2，最后半，让他比给我。阿力，好球，节奏的变化，漂亮，自己突，没有过去，看一下反击，有没有他？博哥在紧紧带着大门，哟，这个球也是非常的有质量啊！晚上你推倒嘛，你推倒，再换两个吧。裁判确实吹哨响的不是很及时，常规时间还有最后的4分钟，联队也是做出了换人调整。那第2，德赫曼。好球，2个人的配合，可惜这个球没有给过去。阿力再回来防守，回传给门将。好球交出来给龙虎，自己控制下节奏，转移。如果那个镜头朝这儿来，是不是最佳镜头？我看到了。转移的啥子哦？这球？这个球没有犯规。没问题。好了，保护拉一下。来，找人。好球给巴克蒂尔，边上1对1扣回来，节奏的变化，再摇，哇，漂亮！这个球，这一脚传球确实，如果自己再拿下来，有什么自己往里面踏，裁判响哨吹了犯规。这个球也是给了啄木鸟这边位置不错的定位球，定位球还是交给陈坤来发呀。我们看一下坤哥这一次定位球的质量。丁丁2点。来脚大门。哎呦，这个球抢得非常，看一下单刀了。他怎么能回追大门？这个球杜老虎的关键的补防，给了角球。来，要再回来一个，
如果是没有把你换下，可能那是9，可能他人比赛还有最后的2分钟时间。不会给他带起来的。发后点，头球，哇，漂亮！这个球顶得非常的舒服呀。这脚质量是相当高。3分钟。比赛来到了等一下，慢慢把球不起。 8比3。等一下。没事，这有啥子上去？我操，我还没进去。现在场上的人数也是平均了嘛？哦，现在对方还是多一个啊，净胜球是有5个，所以场上还是多一个人。现在左脚这边是8个人，对方是9个。这个球是勾脚了，吹了一个犯规。走你的，往里头走你的。热曼，角球。球直接给后点，丁丁用屁股停下来。哎，这响哨是怎么回事？裁判在响哨，是吹到丁丁的手啊？对啊，这是用屁股踢的球啊！这裁判还是眼拙了啊！应该是用自己的臀大肌来接的球。踢屁股有一点不雅，不过这个球看一下反击质量，胸口一挺，转身先倚住身位。哦呦，这个球解围变成的助攻，开始由倒地扑出来。我上压点。来个第二。接他。没有碰的，没有碰的。没得真球，跟人抓脚上了的。好球，来，进去。裁判非常笃定啊，这个球是踢到了脚。慢慢推，小白慢慢推。那也是给到了圆脸这边的定球，师兄往后退的嘛。哎，这个球录不到了。回球。好，全场比赛结束，双方是战胜了8比3的一个大比分啊！现在也是恭喜总奖，也是拿到了第2轮的比赛的胜利，继续领跑积分榜。圆脸今天也踢得不错，但是也是没有办法，场上队员已经尽力了。那这场比赛就为大家直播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，下场比赛不见不散，拜拜。